又震撼的国乐演奏，展现全团学生的演奏功力与默契。指挥老师何孟翰引领五堵国小、百福国中国乐团20多年，尽管面临少子化，但团员人数依旧维持水准，相当不容易。虽然说少子化的关系了，但是目前五堵国小的国乐团是我们台湾省北区最大的学生音乐社团。用热情专业鼓励孩子们加入国乐行列，更带着自己的女儿练习二胡，克服重度听损的困境。这次登台演出让人相当感动。其实在这一次的音乐比赛，对我个人来说是有一个比较重大的意义，因为我的女儿她也在场上比赛。那因为我的女儿是个听损儿，就是跟谢市长的女儿小爱相同，我们都是开电子耳的重度听损。对，那当初我也认为说，既然这样子有可能学习音乐吗？所以我们做了一个大胆的尝试，让她去学习二胡。那我们在这几年的教育之下，我们发现她是可以学习音乐的。对，这个是让我觉得这次音乐比赛最大感动的地方。喜欢拉二胡。喜欢二胡的瑞彤坚持了2年，更登台参赛，真的不容易。孩子们在国乐的熏陶下，将代表基隆市参加全国赛。五堵国乐赛，我很开心来那个比赛。我练了4年，很紧张，很好玩。我练了3年，也是很紧张。克服紧张，勇敢登台，展现最好的一面。百福国中国乐团和谐的乐章中散发着国乐的独特韵味，一样代表基隆出赛。丝竹乐的常胜军基隆高中带来风采动人的乐章。我们是基隆高中的丝竹乐团，我们在准备这个比赛期间，我们大概花了3个月的时间。我们今天的主题是夏风，然后我们希望以夏天的主题来那个感动评审的心，感动评审，更要获得评审认同。全是学生音乐比赛国乐组，让人感受到音乐的视听响宴。孩子们展现对传统文化的热爱与坚持，瑞彤的登台也让人感受到生命的奇迹。所有的成绩都公布在教育处的网页上，祝福所有代表基隆出赛的选手们，明年在全国赛上绽放耀眼光芒。记者蔡小军，基隆报道。